喉咙老有痰，就是这个排痰法。你是不是经常感觉到喉咙有痰堵着，怎么咳都咳不出来？这其实是很多慢性呼吸道疾病患者的共同困扰。今天教大家一个呼吸科常用的排痰技巧。这个方法的原理是通过改变胸腔的压力来松动痰液。当我们深呼吸时，肺部充分的扩张；快速的哈气时，气流通过震动气道壁上的痰液，最后通过腹肌的发力咳嗽，可以帮助咳痰痰液顺利的排出。具体的做法呢，我们首先呢坐直身体，双手呢要扶在我们的膝盖上，用鼻子慢慢的吸气3秒钟，让肚子鼓起来，然后做快速的用嘴做哈哈哈的动作。短促的呼气，像冬天往玻璃上哈气一样，注意要用腹部的力量连续哈3次，最后呢再深吸一口气，用腹部的肌肉的力量咳嗽2下。这个方法呢，适合早上起床之后痰比较多的时候建议每天练习3到5次，但是要注意饭后1小时内不要做。咳嗽时呢要低头，如果说痰液变黄或者带血，一定要及时的看医生。